一个八拍，右脚点踏，踢左脚2次，再右踢1次。第二个八拍，右脚踢后交叉，左踢2下，后交右踢。第三个八拍，右脚向左后交叉，左踏右踏左点，左踏右点，再右踏左点。第四个八拍，左脚向左踏并踏点，再向右转1圈，5、6、7、8。第五个八拍，右脚往前，前踏回，后踏向左，后画弧2个，在右后踏回复重心。第六个八拍，右脚尖，脚尖脚跟交叉，脚尖脚跟交叉，右踏，再向右踏1步。第7个八拍，向右交叉步，再右脚往前踏，往后踏，再左踏向左1/4圈。最后第8个八拍，右脚右踏侧点，左脚落重心，转半圈，做一个爵士方块步。我们来数拍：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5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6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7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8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这一首舞没有间奏，也没有重新开始。